委员好，部长好哈。我手上这边哈有一本词典哈。那这本词典呢哈就是看封面哈，就是它有获选第32次中小学生读物选介哈。但是我们看了一下内容哈，不禁质疑它是不是适合台湾的学生。那这本词典呢，也是收到家长陈情哈。那针对就是说里面的成语啊，就是明显就是不适合台湾学生使用哈，因为它是充斥了中国的词用语哈。然后他刚刚说标榜他是获选第32次中小学生读物选介哈，所以看来一定有一定程度的这个它的这个特点哈。但是我们看里面哈，竟然出现县委书记啊，邓小平啊，祖国哈，就是保卫亲爱的祖国啊，邓小平同志哈，祖国这朵艺术奇葩哈，还有作为一个普通的县委书记等等哈，这些用语。那这样子的用语，部长你觉得这个词典的选例是不是会贴近学生生活吗？因为我们从翻转教育这个教育分享平台有提到，好的字典或词典要适合学生的需求哈，那它的解释要贴近生活。所以部长这样的这个用语，难道是贴近学童生活的这个符合这个指标吗？委员因为对这本委员手上持的这个词典我比较不了解，也没有看过它的内容了哈。只是刚才委员提一点我比较关切的，说他称自己这个是什么第32次，什么这个委员如果方便，是不是那个词典可以让我来了解一下，到底是什么？至于说坊间各项的出版，这方面呢，那当然还有我现在继续说明哈，它也出现了这个出现我国福建这些涉及国家认同跟统独问题的选例那内容提到我国福建沿海地方然后透过作品，是不是这样？透过作品来宣扬民主、解放、社会进步的历程。那部长本席不禁担心这个是一种文化的统独。那另外他选例中也出现了性别歧视和这个性别暴力的语句譬如说女人被扶正等等等等，也算吉星高照然后还提到这个名正言顺的例子，说女儿是个会争钱的东西所以这样什么争钱是名正言顺等等。所以真的是不堪入目了所以部长，这样子的词典在社会上，在这个市面上贩售难道这是我们要传达给孩童的价值的一种台湾价值？台湾的价值绝对不会是这种内容。台湾是一个强调人权、平权，是连一个字一个词大家都那么审慎。所以我们这个出版社，你觉得它是台湾的出版社吗？所以这个出版社，我们看这个荧幕上编著者是中国人对啊，中国人才会编出这个字典那是不是我们台湾的出版公司便宜行事将简体字翻转成繁体来出版？所以如果出版，我想委员方便把那个读物给我们我来跟文化部了解一下这个到底是怎么样的一个出版的情况。好，那可以了会给部长，等一下就给部长来看。那既然我们去查就是说在文化部第32次中小学生的读物选介并没有这本书，所以不禁让我们真的是非常担心，就是说这个是一个刻意有这个不实资讯欺骗读者、消费者、家长因为我们看到这样子
是有文化部在列为这个学生读物选介中的书单他没有这一本售价也对。那委员讲的应该是对文化部并没有32次并没有这个嘛。我们去查，目前是没有查到，这才是对的所以这个是真的是很严重的一个。委员把那个出版品给我们，我再跟文化部我们来会商一下这个状况。那不只是这一本了哈，本席要请部长，就是说相关的校园里面，校园里面如果有类似，这样子直接翻译中国作者的，不管是词典或者是相关的书籍，再麻烦部长跟文化部一同努力来看，是不是有类似包括刚刚说有文化统读，或者是不当的这个用语这样子的书本或者是图书充斥在我们的市面包括文化统战啊、认知作战啊这样子的不当的一些文字在里面，可以吗？好，那委员把那个出版品是不是给我送我们来做一个那也请部长就是说清查了哈，麻烦教育部跟各地方教育局、学校看看学生在所使用的教科书的这个参考或者是使用的这个工具书，能够好好去查，是不是有类似这样子学校的这部分我们会来做提醒了哈，因为学校其实图书馆什么选书也其实都还会有一套的审查的机制了哈。这个我想我们把一些原则来提醒学校。所以说本席是说不只是这一本书而已，可能还有其他的工具书或者是其他的课外参考书籍，都有可能会有这样的文化统战或者是认知作战的相关的书籍，可以吗？好，那可不可以1个月给本席一个简单的书面说明，看你们执行的情况，是不是还有发现其他的图书，可以吗？学校的部分我们来做一并了解。好，谢谢。好，谢谢主席。谢谢陈椒华委员的质询。